刚才突然咳嗽了，突然咳嗽了，突然咳嗽了，突然拐弯的时候拐弯的时候引申突然拐弯的时候形成一个夹角形成一个夹角，夹角那个经济上那个地方压力比较大，因为突然拐弯的压力比较大，或者像那个风口一个压力比较大那个地方压力比较大风往里边灌了，风往里边灌了，相当于风里边往里边灌然后灌进来的压力比较大压力比较大就形成了咳嗽形成咳嗽就告诉我们那个饮食来个急拐弯大家都来个急拐弯急拐弯这个急拐弯这个度数这个夹角这个夹角是多少度呢？这个夹角是多少？这个算90度那这样的话就基本上45度，45度对，拐过去45度角急拐弯离开地球好，知道了，知道了，再见，再见。